咱这是北海进祥联合船队、永丰龙船队81年度咱春仔季正关第3关的比赛。那么咱为家人港出海呢，来到咱的凤甲地呢，是240公里的这个距离吼，已经来到正关第3关啦。那么今日呢，整个海面上的这个状况，真正是千变万化。那么今日呢，咱凤甲地这的这个天气状况呢，先互咱交友做一下了解。咱今日的凤甲地这的天气状况，阴雨天，天气是阴雨天，风向北北东风。风向北北东风，风力5至6级，风力5至6级，能见度8公里，能见度8公里，影的部分呢，中影至大影，中影至大影。那么这个空气温度20度，海水温度23度。以上呢，这就是咱今日凤甲地这的整个的这个天气状况呢，先互咱交友了解。那么，甲下面呢，咱再来看这个做咱船的经纬度。而且呢，佮甲咱这个做咱船的这个位置呢，互咱交友了解一下吼。咱预计到达迄个定位点是北纬26度58分，东经是123度08分吼。即咱船的位置是26度59分，那么东经的部分123度08分。所以讲呢，船这目前伫遮船伫遮，倒差11分钟呢，咱会到咱的定位点，嘛7点准时咱的放甲吼。再一次甲咱交友做强调的，就是咱今仔日船停靠的位置的部分。咱为家人港出港为家人港出港，一直到咱的放甲点，这个第3关的放甲点呢，咱的比赛距离呢是240公里，240公里的这个距离。那么今仔日头的风势是北北东风，北风则较大，东风则较小。这是咱今仔日预计。交价你若登陆点应该是较正点较正点这个所在差不多会这个地方，这是咱今日正点登陆的点。这完了，互咱交友做一下了解。过来呢，咱共款出来外口出来外口看一下整个咱这个船边这个放甲人员呢就定位情形放甲人员就定位情形。大家拢有看今日所有放甲人员大家拢穿外套，因为今仔日呢。咱这个做空气温度，空气温度有较冷一寡空气温度有较冷一寡。这个所有的放甲人员已经伫甲板上就定位。3秒。4、3、2、1，放脚。好来，7点时间一个到7点时间一个到。咱全船所有的交价拢放出来全船所有的交价拢放出来。好来，袂歹状况袂歹真正顺风势顺风势交价哪拖出去。那么这个悬度的部分，今仔日这个悬度无求真悬无求真悬，但是出来交价出来了后呢，伊就顺风势就一直拖出去顺风势一直拖出去。这只要讲莫阁拍箍莫阁拍倒转来就好。因为今仔日咱讲过咱放甲地遮无出日头，那么交价出来了后，你看伊顺风势出来，伊嘛毋是一个手冲出去这一个带出去了后，带到船头12点钟左右的方向了后呢，交价就顿顶顿顶这规个还阁有咧拍的状况伫咧拍的这个过程内底呢，嘛甲这个悬度那咧有关。那么头拄咱有讲过2点钟左右这个方向是较光的，天较清的，所以讲呢，规个结阵拢伫这个2点钟拢伫2点钟左右这个方向，所以讲大阵的鸟，这哪拖出去哪咧拆阵这哪咧拆阵不过呢有小可咧拍箍小可盘旋可能还咧掠方位，因为今仔日呢咱讲过无日头光伊会掠较光的方向确实无毋对伊就掠伫2点钟这个方向。那么伫遮呢，咧做拆阵咧结阵嘛咧盘旋嘛咧扭悬。即个呢状况袂歹，就是安那，迄个伫2点钟左右的方向交价虽然悬度有悬嘛哪咧带出去哪咧带出去。那么2点钟、3点钟、2点钟、2点半钟、1点钟，这拢有交价拢有交价。所以讲即个呢，拢还搁咧
遐咧拍的状况表示遐咧掠方向，吼，遐咧拍的状况表示遐咧掠方向。而且这个咧拍的咧拆灯的部分吼，大灯角嘛有，细灯角嘛有，但是这个拆灯咧，目前目睭咱看会到的7、8灯吼，将近要拆要到12灯，啊，已经有的鸟只呢，已经甲这个飞的关度哪咧降低啊，吼，哪咧降低啊，已经有一灯吼，带伊2点钟出去啊，吼，有一灯哦，有一灯数量袂少，带伊2点钟一直出去啊。那么你若以2点钟这个方向一直出去呢，基本上共款为淡江迄边，淡江迄边的定律占较大多数吼，占较大多数。来，这个鸟只呢，继续拢还搁咧拍箍的状况。那么有悬的鸟只呢，拍箍伊若哪降哪低，哪降哪低，表示讲伊有掠到方位吼，有掠到方位。所以讲，这咱就看鸟只伊这个降低这个时间。是提早降低，还是还阁继续一直拍？那么目前呢，伫咱这个2点钟左右的方向，2点钟左右的方向呢，有拖尾吼，2灯拖尾出去啊吼，拖尾要出去，但是伊的关度无降低吼，遐有3灯吼，3灯啊。目前呢，伫咱2点半钟吼，我那一大灯哦，2点半钟我那一大灯的鸟只，这还阁伫遐咧拍箍。那么这个镜头咱阁看到的这个呢？这个煞怪伫咱货轮头前这阵呢，这算2点半钟，将近3点钟左右方向的鸟只，伊飞行的高度无悬，但是咧拍箍吼，为7点放鴿到即届呢，已经经过要差不多10分钟左右的时间啊，要超10分钟左右的时间。那么大多数的鸟只呢，拢还阁伫咱船边吼，还阁拢伫咱船边拍箍。伫头段2点钟左右方向出去的迄个鸟只呢，已经拢饲伫海面啊。饲伫海面，咱遮还有看，并无讲一直带出去吼，对啊，迄阵饲伫海面啊。这目前咱镜头看到，这是3点钟左右方向的鸟只吼，伊若为这个方向出去，可能爱拍真远，拍真远爱顺风势才会定律。你若无这个3点钟的方向一直拖出去，就唔对伊啊。咱这个放鴿地遮开始咧喷雨啊，开始咧喷雨啊。离咱收播的时间差不多剩差5分钟尔，剩差5分钟。但是呢，目前咱伫这个船边遮咱也看会到，尤其6点钟左右的方向，还阁一大阵鸟啦。6点钟左右的方向，还阁一大阵鸟，等于讲鸟只还阁一直咧吹，还阁咧吹方位。这目前呢，互咱感觉较欣慰，就2点钟这阵的鸟是方位上正确啦，但是呢，伊嘛是饲伫海面饲伫海面。那么游出去的这个速度，鸟只游出去的速度拢无紧。来，咱分只嘛愈来愈高分只愈来愈高那么伫整个海面海面遮真一大阵鸟拢爬倒转来拢爬倒转来。离咱收播的时间嘛愈来愈晚，但是鸟只呢也无得要出去的状况。即个你若讲真正规定，带伊这个也做9点钟、10点钟出去这个嘛阁唔对啊。所以讲，这基本上伊唔是得要出去，这拢还阁咧掠位，拢还阁咧掠方位，拢还掠袂到。离咱收播差不多分半钟，阁差分半钟。那么这阵鸟只还阁咧拍这阵也是数量袂少数量袂少。那么头拄呢？咱先甲鸟友报告者，就是讲咱看有对的，2点钟左右方向的这个鸟只呢，有一部分出去啊离咱收播还阁1分钟还阁1分钟。那么这9点钟、10点钟、11点钟左右这个方向的鸟只呢，这拢咧拍箍拢还咧拍箍，这拢无算得要出去。这目前咱看到这就是咧拍箍的鸟只。倒来呢，咱船头12点钟的方向已经有鸟只那咧带出去希望伊莫拍箍那游出去，希望那游出去这2、3灯那游出去，互伊那游出去。倒数20秒，都20秒，咱就要收播啊！伫遮呢，咱先预祝咱所有出来比赛的鸟友的鸟只呢，今仔日拢会当顺利登陆而且有一个好的成绩。希望咱第4关、第5关也会当见面，谢谢，拜拜。